汉文明的轨迹。这个叫周口店的地方，曾经出土了大约70万年至20万年的猿人头盖骨。在周口店的这个小山洞里，人们幸运地发现了3具保存完整的人头骨。他们是距今18000多年的古人类，看起来和今天的我们已经十分相像。他们有了对美的意识，制作出了这样的工艺品：用小石珠、兽牙和动物骨头穿成漂亮的项链。这些漂亮的艺术品是距今5000多年前的人类创造，其中的一些作品让现代人也感到匪夷所思，因为我们至今仍然无法在同等条件下进行复制。例如这件当年最典型的代表玉器玉琮，上面的图案只有2厘米见方，却刻画了极为复杂的神人兽面像。它的构成线条细如发丝，有的地方在1毫米的宽度内要刻画5、6根线条。研究人员只能通过高倍放大镜才能解读它的含义。这些令后人叹为观止的图案，大量地出现在这一时期的玉器上。他们给后人传达的是古人最早的宗教信仰。在古人看来，这些质地细腻光洁的玉石融合了天地的神性，是他们在原始巫术中献给上天和祖先最高贵的圣物。也正是基于这种理念，5000年前的先民凭借着一些后人至今也无法确切理解的原始工具，耗费着巨大的人力，创造出了这些珍贵的艺术作品。而在这种宗教信仰的驱使下，创造出了人类石器时代最灿烂的文明——史前玉器文明。至今，人们还在猜测，古人究竟是用什么办法制造它的？和青铜器同样珍贵的是这些动物甲骨上的文字，它们是人类最古老的文字之一，叫做甲骨文。最早的甲骨文距今3600多年。同时期的古文字都已经失传，只有甲骨文例外。经过几千年的演变，形成了中国人使用的汉字。汉字是目前人类使用的唯一的非字母文字，复杂优美的线条使它获得了艺术的潜力。用传统的书写工具毛笔，在特殊的纸张上写下这些文字，成了中国人独有的艺术，叫做书法。这座古城每年都要举行盛大的祭祀仪式，因为公元前551年，一个叫孔子的人诞生在这里。孔子创立的儒家学说，影响了包括中国在内的整个东亚地区。孔子和欧洲的苏格拉底
印度的释迦牟尼几乎处在同一个时代。这个时代被中国人称为春秋战国。一盏像树一样的铜灯，树枝上有游动的龙和小鸟，还有一群顽皮戏耍的小猴。四只静卧的小鹿托起飞舞的龙。这些器物的表面都用金银丝线镶嵌出纤细的纹路，经过2000多年时光的冲刷，它们依旧闪烁着毫不褪色的光芒。这种铜器的功能十分特别，在2层中间留着空隙，是用来放冰块的。也就是说，这是一套用来冰镇酒的器具。有人戏称它是中国古代的冰箱。至于这套举世无双的青铜编钟，更是让人们大开眼界。这些编钟不仅能发出美妙的声音，而且每个钟都可以敲出不同的2个乐音。2音之间正好差3度音程，互不干扰。同时敲击时还会产生和声。整套编钟的总重量有5吨，铸造如此宏大的青铜器，即使在现代也不是很容易的事情。但是仔细观看这些编钟，却几乎找不到瑕疵。公元前221年，39岁的秦始皇统一了广袤的中国，建立了一个大帝国，号称皇帝。他修筑了长城，以阻挡游牧民族的侵扰；统一了文字，修建了通往全国各地的道路；建立了自上而下的官僚体系，把广阔的中国整合成一个有序的社会。他还为自己修建了一座超豪华的陵墓。兵马俑只是秦始皇陵陪葬的一部分，按照秦始皇生前的军队仿制，它们非常庄重和整齐，但是它们并不是一个模子做出来的。仔细观察，这些士兵的长相几乎没有重样的，装束也明显不同。通过这些兵马俑，我们了解到，在世界军事史上，秦始皇很可能最早建立了比较完备的军衔体系。他的组织和管理已经很接近今天的军队了。在这种跨越了2000多年的时空对话中，人们更加惊叹于那个时代的智慧。从西汉长。在一个神秘的山洞中，隐藏着一座王宫的墓葬。墓中最炫目的文物是这件酷似衣服的工艺品，近似将2000多块玉片串接，被称作金缕玉衣，是古人为了保护尸体而制作的。
在中国的其他地方还有类似的发现。这件浴衣的头顶是一块玉璧，留着小口，这是为了让灵魂出入方便。2000多年前，中国人相信玉能使人不朽，但实际上，这些浴衣并没能保存好主人的尸体，倒是在别的地方出现了令人意想不到的奇迹。它刚从墓葬中出土时，甚至皮肤还有弹性。它创造了人类历史上一个空前的奇迹。2000多年，尸体只是出现了初期腐烂的征兆，连内脏都保存得基本完好。据说她生前长得很美丽，她的名字叫辛追。她是个很会享受生活的女人，只要看她的化妆盒，就知道她很爱美。她带到墓中的财富，让今天的人们得以大饱眼福。这件诞生于公元3世纪的青铜作品，是在底部弯一个结，宽松的长裙从腰部紧缩，在底下散成喇叭状，恰到好处地勾勒出女性秀美的身材。外套并不华丽，只在领口和袖口有些装饰。这些女子虽然地位不高，大多是侍女或乐伎，但当年的工匠赋予了她们最美丽的面容。历经1000年的黑暗和寂寞，她们永远不会老去。这一次，我们将回到一个和东罗马同时期并且同样辉煌的时代——中国的唐代。唐代的都城是一座规模宏大、设计周详的大都市，比同时期的拜占庭王国都城大7倍，是当时世界最大的城市之一。城市中最奢华的建筑是一座叫大明宫的皇宫。优秀的诗人、作家、旅行家和政治家，还推出了中国历史上唯一的一个女皇帝
武则天。包括武则天在内的很多唐朝皇帝笃信佛教。当年在西安郊区有一座皇家寺庙，叫法门寺，里面供奉着佛教的圣物佛指舍利。皇帝们多次为他奉献出自己的财宝，包括很多炫目的金银器。地宫中的这件绣裙是迄今为止发现的唯一一件武则天的遗物。在碳化的丝织品中，有5件簇金绣被完整地保留了下来。在显微镜下，我们发现这些簇金绣中的金线其实是用黄金拉成的，它们平均只有 0.1 毫米，最细的地方仅有 0.06 毫米，比头发丝还要细。所有让人赞叹的古建筑群中，堪称极品的顶峰之作是这座当今世界保存最完整的皇家宫殿——紫禁城。它最早修建于公元15世纪中叶。中国人现在更喜欢把这里叫做故宫，意思是过去的宫殿。对现代中国人来说，它是皇权时代的缩影和象征，代表着永远不会再回来的过去。但是作为人类，回忆是不可缺少的。正是回忆与怀念，使我们拥有了文明的积累。从遥远的洪荒时代，一步一步走到今天。他是建筑行业的祖师爷，也是满腹创意的发明家。从兵器、桥梁、宫殿到风筝、石磨、铁具，他的发明改变着历史，也创造着未来。本期《创世英雄志》国之宝为您讲述鲁班的创意神话。鲁班本名叫公输班，因为生活在春秋战国时期的鲁国，所以又被人们称作鲁班。他出身于世代工匠的家庭，从小就跟随家里人参加过许多土木建筑工程劳动，逐渐掌握了生产劳动的技能，积累了丰富的实践经验。在传说中，他因为有众多奇巧的发明而成为家喻户晓的人物。而在传说中，鲁班却总是一副普通工匠的平民打扮。他不仅和蔼可亲、循循善诱，而且总能发挥奇想，创造出众多的发明。
虽然像云梯这样的战争工具早已消失在历史的烟云中，但像风筝这样的富有生活情趣的发明，至今依然给人们生活带来许多乐趣。今天山东省滕州市的灵泉山，相传就是鲁班出生的地方，而在这里流传着的鲁班传说更是不胜枚举。其中鲁班造墨的传说可以说是最为著名的一个。在鲁班生活的那个时代，人们加工粮食还很原始，一般把麦穗放入石臼中，用石杵来冲，费时费力。一次，鲁班在灵泉山上偶然发现2块石头在摩擦中会将石头中间的沙子碾碎，这启发了鲁班，他就用2块圆盘形石料合在一起，在石缝间放上麦粒，转动石盘，果然磨出了面粉。世界上第一个石磨就这样诞生了。鲁班又在石盘上凿出道道齿槽，增大摩擦，使石磨的工作效率又提高了。鲁班对日常生活细致入微的观察，成为他能够启迪心智、创造众多发明的基础。相传，鲁班和众多工匠为鲁国国君造一座宫殿，以3年为期限。在当时，伐树只能靠斧子砍，所以工期异常紧张。鲁班就每天起早贪黑上山砍树。一天，鲁班往山上爬时，手拉着丝毛草，突然感到手心被划了一下，低头一看，自己的手已是鲜血淋漓。他惊奇之余，仔细看了草叶子的边缘，发现上面长着许多锋利的锯齿，心里顿时一亮。他忘记疼痛，转身下山做起试验来。在铁匠的帮助下，鲁班做了一把带有许多细齿的铁条。鲁班将这件工具拿去锯树，果然又快又省力，锯子就这样发明了。鲁班作为一个木匠，创造了很多木工的器具，所以他就被后世的木工行业尊为祖师爷。直到今天，他的很多发明还在普通木匠中广泛使用着，其中墨斗就是这些工具中的典型代表。传说有一天，妻子和母亲缝制新被褥，鲁班在一旁观察这婆媳2人，一个手握粉线布带，另一个拽出线来摁住一头，从中一挑，轻轻一弹，一条笔直的粉线便出现在了背面上。鲁班大受启发，在多次试验中创造出了墨斗。这小巧的工具凝聚了鲁班的智慧。斗中放墨，棉线从斗侧壁的小孔中拉出来，在转动过程中沾上墨汁，就像弹粉线似的一弹，就解决了木工破木取直的难题。
精品，而在他们的身上也有关于鲁班的传说，而且也成为妇孺皆知的传说。鲁班在人们的心目中已经成为一个具有神话色彩的人物。在今天中国木工行业中，很多人仍保留着尊崇先师鲁班的传统。生活在中国南方的侗族木匠，每当要为一个村寨修建木结构鼓楼时，就要先举行祭祀仪式，祈祷鲁班保佑他们施工顺利。中国杭州的西湖一直被人们称赞有天堂般的景色。在湖心有3座石塔，它们不仅工艺精湛，而且造型与西湖的自然景观相映成趣。每当月圆的时候，圆月倒映在塔中的湖面上，被称为3潭映月，是西湖一道著名景观。相传，最初的西湖并不像今天如此景色宜人，湖里有一个鲤鱼精，经常兴风作浪，危害百姓。这时鲁班路过西湖，就用山上的石块精心雕刻成一座3角香炉，将香炉倒扣水中，就把鲤鱼精永远镇在西湖水底。从此西湖变得风平浪静，成为杭州最美的地方。鲁班身上所体现的钻研和探究的精神，是中华民族的宝贵财富。正是靠着这样的精神，中国人在悠久的历史长河中，创造了灿烂的文明，走向未来。